大家好，欢迎回到 Alive Chiropractic。我们最常听到的其中一个问题就是在怀孕期间接受脊椎矫正治疗 Chiropractic Care 到底适合和安全吗？所以让我们一起来了解一下吧。身体在怀孕的期间经历很多的变化，包括身体外形以及荷尔蒙方面的转变。当肚子里宝宝越长越大时，身体的重心会开始改变，这也导致了腰部的 curve 开始变大，同时身体的 ligaments 韧带开始变松，这也让骨盆和脊椎关节承受很大的压力。当身体的姿势不对，或是关节压力过大时，就有可能导致骨头或关节移位，也称为 misalignment。这个时候，怀孕的你们就有可能有以下的症状，例如腰酸背痛、手脚麻痹、抽筋、膝盖或脚踝关节疼痛、肩膀、颈部紧绷，以及睡眠和消化问题等。甚至骨盆移位有可能影响到肚子里宝宝的位置，让宝宝无法转至最佳的生产位置，例如胎位不正和臀位宝宝 （bridge baby） 等。这也会影响想要自然分娩的妈妈们选择剖腹生产的可能哦。在孕期的前后接受专业脊椎矫正治疗，其实是合适和安全的。因为脊椎矫正治疗的目的是为了确保我们的脊椎健康，让神经系统可以有效的工作，帮助孕妈们保持脊椎健康，解除疼痛的问题，而且能够让肚子里的宝宝更加健康的成长哦。所以 Chiropractic Care 不但适合孕妇们，而且还有着一些我们意想不到的好处哦。例如减少腰酸背痛的问题、颈痛、手脚麻痹、关节疼痛的问题，而且能够帮助减轻孕期的不适，例如头晕啊、呕吐啊、睡眠还有消化问题等等。同时帮助维持健康的孕期，让宝宝在肚子里有更舒适的空间，甚至能够帮助到想要自然分娩的妈妈们，让分娩的过程更加的顺利。生产的过程其实不管对妈妈还是宝宝来说，都是非常艰难和辛苦的过程。Chiropractic Care 能让妈妈和孩子的身体复原和工作得更好，所以大家不必担心。专业 Chiropractic Care 是很 gentle 和准确的治疗，适合不同族群的人士，包括孕妇、宝宝、小孩还有老年人。可是大家要记得要找专业的 chiropractor 哦，而且同时一定不要忽略了每一个月的妇产科检查，还有医生的专业意见哦。好了，大家，我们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了。如果还有任何询问想要知道的话，欢迎询问我们哦。拜。